在中项，如果你们车周拦路有咯噔一下或者咯吱一下，千万不要随便换底盘件。你们可以把车开到我们这里来检查一下，我们这里有专业的底盘检测设备遥遥字，它可以模拟车的周拦路的状态，你们可以很清楚的看到、听到是哪里坏了，哪里产生底盘异响。在我们这里维修底盘异响，我们还向大家承诺，是球头问题就换球头，能单独换胶套的就换胶套，需要换的就换，不需要换的就不换，决定不夸大车辆问题。我们还向大家承诺，在我们这里维修底盘异响，修不好分文不收。如果你在中项，如果你的车也有底盘异响的问题，可以把车开到我们这里来检查一下。如果你认可我的这个做法，这个视频对你有用，点赞加收藏，把这个视频转发给更多的中项人，让更多的中项人维修底盘异响，不花冤枉钱。